好像在一起之后，我就真的没有给过你什么。仔细回想一下，真是不知道当初是怎么追到你的。花言巧语吗？也不是。几顿饭，几顿酒，太日常了。不过还是一张脸吧。啊，我在说什么呀？我只是在反思。我就是看上你的脸，要是保养得好呀，还能再看个20年、30年、40年、50年。